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鱼。今天我们来春雨937赶集，这个集市每周日为赶集日，同一天不到1公里以外还有热闹的马街集市。疫情时期，马街集市关闭了，设立了更好管理的春雨集市。如今同一个地方可以赶2个热闹的集市，可见我们云南人是多喜欢赶香街子。如果你也想来这里赶集，可以乘坐地铁到大余路站 D 出口，再走几百米就到了。如果你来不了，下面可以跟着阿鱼的镜头一起云赶集，漫步春雨大集市，感受云南香街子的烟火气息吧。今天天气不是很好，没出太阳，所以会比较冷。现在是早上的8点多，来赶集的人不是很多，过一会儿9、10点就会热闹很多了。刚进门就看到摊主正在炒摊，摊主们也正在出摊准备货物。这一档是卖杂谈糕点的，这是刚做好的大沙琪玛，还没切开。但他们家的产品还挺多的，这些都是称重卖的。看看竹片上毛茸茸的豆腐，这些都是用来做卤腐的，好像是20块钱一板。买了摊主会帮你腌制成卤腐。这里是卖甜白酒的，之前介绍过，就不再复述了。老板娘正在切豌豆粉，打包好就方便卖了，6块钱一碗，酸甜辣口味也可以自选。云南人都爱吃的炸洋芋，加入香菜、折耳根、辣子等调味料拌匀，好吃的可以吃一辈子。豆面汤圆也是早市必备的美食之一，吃起来有淡淡的米香味，口感软糯。在香街子上赶集的人吃吃喝喝，主打的是这个羊汤锅。羊汤锅就要数松明的羊汤锅较为出名，遍布于昆明的各个香街子。他们选用的是黑山羊，肉质细腻，香而不膻。这些切好的羊杂、羊肉20块一碗，羊血是10块钱一碗。娘娘正在做的是羊肉米线，10块钱一碗。来赶早市，甩上一碗羊肉米线再合适不过了，吃完暖乎乎的。如果约上3、5好友来一起赶集，也可以吃个鲜美的羊汤锅。吃完米线，接着赶集，看看这些又香又酥的小零食，这些是云南的香脆蚕豆，吃起来酥酥脆脆的，吃上一口你会爱上它的。云南食品的包浆豆腐享誉云南有400多年了，曾经是贡品。包浆豆腐炸着吃，真正的外酥里嫩，一口爆浆。每个地区的豆腐可能不一样，如果你来云南，推荐大家尝尝这个爆浆豆腐。视频独特的环境，天然的古井水，让这豆腐好吃极了。这个是实心的，后面这个就是包浆的。好大的葛根，葛根可以生吃，吃起来有点苦，也是要10铜元。金桔10块钱1公斤。这里卖的是蜂蛹，还有一些黑牛肝菌。
黄金、重楼等中草药。这里是卖早点的，现做现卖的粑粑，有玉米、小麦、荞麦粑粑，这些是4块钱一个。好，包子的是不放糖啊，就是在前包裹。夫妻搭配，干活不累。小哥在做的是官渡粑粑，是昆明有名的街头小吃，3块钱一个。我们来看一看小哥的制作过程吧。把发酵好的面包入白糖、胡麻、酥子、白糖、花生馅等，然后摊成圆饼状，放在锅上烙。期间呢，需要翻转粑粑，让其受热均匀，烙至表面金黄成熟即可。经过烘烤后，有淡淡的麦香，饼皮松软但很有嚼头，内馅香甜不腻。看看集市上的香料大料，都是云南各地州出产的。小山堆一样的水果，枇杷、人参果，还有清香小橘子。娘娘正在处理火腿，这里卖的是鹿雀撒坝火腿。除了宣威火腿，鹿雀撒坝火腿也是云南有名的火腿之一，具有了独特的香气和口感。鹿雀的撒坝猪十分有名，独特的气候环境造就了鹿雀独特的撒坝火腿。集市上的水果，老板还没有摆出价格牌子。云南的水果绝大部分都是甜的。葡萄15，纯甜。集市上卖衣服的，广播说广东的老板跑路了，所以羽绒服只要55块一件，还是吸引了不少人来挑选。油炸的罗非鱼12块钱1公斤。这边的百香果5块钱一堆。这里的水果牌子写着批发价，但没有明码标价。团结香的甜脆苹果6块钱1公斤。我跟你们这几天你们交过1块钱吗？1块钱都蛮超过了。多。这个黑黑的也是天麻，40到50块1公斤，只有这个季节才会有新鲜的天麻。这个是手工核桃糕，这是原味的，这是芝麻味的。有名的巧家小碗红糖，任雄的小黄粑，还有土猪肉、豆豉，这些都是昭通的土特产。这里卖的是牛干粑，牛干粑可以算是云南回族的硬核美食了。
每年冬天，云南回民都忙着一件事——腌干巴。不是所有牛肉都可以腌成干巴，要选取特别的部位，比如胸子肉、墩子肉等。这些干巴卖80到120块钱1公斤。看看这切得薄薄的干巴片。牛干巴最常见的就是油炸或者爆炒。炸干巴一般会加入干辣椒、花椒一起炸，炸出来十分香脆，有的还会撒上芝麻。看看现场炸的香气四溢，刚出锅时最好吃。配料少。这个辣椒要给我。好吃啊，那天的很。这要捞给你了，对，辣椒要捞给你。这是茄子炸，一种茄子做成的咸菜。炸是一种特殊的食物制作手法，用米粉、面粉搭配各种调料，腌制蔬菜或者肉类，在食管里慢慢发酵，经久不坏。云南人的炸可素可荤，以后有机会再给大家介绍其他炸。看看集市的蔬菜。这个紫米花生有点贵。这个是撇菜根。集市上必有的零食，炸土豆片。还有炸猪皮。老板现在正在炸的就是土豆片了。集市上现做的烤南瓜小蛋糕，一股香香的蛋糕味，也是称重卖的，22块钱1公斤。那热这个？那热的不那凉的？凉的。巡店的清真食品都是牛肉、牛杂。集市上的花卉绿植，大家觉得这些蝴蝶兰多少钱一盆呢？大的15块钱一盆，小的10块钱一盆。越赶越热闹了。看这边的摊主都忙不赢了，摊主之间呢也会互相帮忙。红薯4块钱1公斤，冬天最适合吃烤红薯了，烤得热乎乎的。阿鱼冬天的时候最爱吃烤红薯了，自己买回去烤比较划算，单独在外面买的话就比较贵。
这边是卖生鲜的，主要是鸡、鸭、猪肉、牛肉，挺受欢迎的。云南的鸡呢，主要是这种黑脚鸡。这边的水果就是明码标价的了。这一档的水果种类还挺多。又降了，花瓣这5块钱，5块钱，3个10块，3斤1块，小钱，一箱8块钱，一箱8块钱。冬吃萝卜，这个水果萝卜就不错。这些蔬菜都是3块钱一堆。除了蔬菜，还有各种豆子。这些一捆一捆的叫鸡刺根，一种中药，可以用来炖鸡。现炒现卖的各种瓜子。还有一些蚕豆，以及板栗。赶集还可以遛狗，一举多得。脆柿子5块钱1公斤。超大的梨子，旁边是柚子。建水的芋头很软糯的。这是大麻花。还有油条，都是现炸现做的。集市上的炸鱼块一般是用腌制好的青鱼或者鲢鳙切块，然后油炸，炸的是香酥可口，外酥里嫩的。摊主还切成了小块，这样就可以现场试吃，再决定购买。这也是油炸美食，有炸肉丸子、炸藕丸子。炸茄子盒，炸藕盒，还有炸酥肉。这里面阿姨最喜欢吃的就是藕盒，然后就是茄子盒。茄子盒里面它里面还会夹着墨肉。看看这5颜6色的果蔬，没事出来逛一逛集市，心情都会更愉悦。这一档卖糍粑2块的挺受欢迎的。香糯糍粑，你们一般怎么吃呢？来，小边快5块，大边15块，5块，小糯糍粑7块。
块钱，10块钱。来，加面块5块吧，大点5块钱，我们是把10块钱10块钱。这个圆的、方块的都是2块。冬天来了，我们云南人最喜欢一边烤火一边烤着快吃。当然，旁边再有一瓶卤腐配着一起吃，那是相当棒的。前面这些是饵丝，左上角的是米线。长毛的臭豆腐，云南人的本命食材洋芋。洋芋的做法有很多种，大家可以看一看滇西小哥做的洋芋的视频。这是洋姜，软糯的柿子，还有拐枣。这里是卖蜂蜜的，这些是洋槐蜜，现产灌装的，好像是60块钱1公斤。添加不够的。可以的，买点嘛。那这样一瓶是多少？你要多少称多少，整这个一瓶是2斤7两。你喜欢多少买多少，不一定说你买这么大罐嘛。这是我们刚才见过的臭豆腐，一般2块左右一片，可以蒸着吃，也可以加入茴香一起煮。集市上的私房菜、千张肉、八宝饭等等都是20块钱1碗。八宝饭我就不吃饭，可以给我们沾一起，没点的，因为我们可以。你要吃咸腌腌白白。傣味烤猪肉。配上这酸酸辣辣的傣味调料，吃起来的时候别有一番风味。就是盒子里的这个腌菜糕，这是傣味烤罗非鱼，鱼肚中填入了香茅、大香菜、番茄、南米等调味料一起烤，吃起来很开胃。公蛹是按形态来卖的，最好的是金黄色的那个，40块1公两，然后是带一点黑色的，30块1公两，最后就是幼蜂了，25块1公两。会活动的就只能泡酒了。快要走到集市的尽头了。集市上买水果比超市水果店买更划算、更新鲜。山地大白菜2块1公斤。还有卖居家风水摆件的。100块降价卖，处理卖啊！不得工钱，不得料钱啊！降价卖，处理卖，过来看，过来去啊！价萝卜都拔不动你100块啊！这边卖果蔬的比较多，时蔬新鲜，价格也实惠，都是拎着包拉着小车来的。好了，我们这次的赶集分享就到这。如果你觉得本期视频还不错，欢迎点赞订阅哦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